有申请解散重组档，那这个申请书大概什么时候会送到宪法法？我们台湾的民主社会都知道哦，政党不应该有这个恶性的这个发展哈、哦。那所以呢，我们在看到这个统促党哈、哦，长久以来危害中华民国的存在，而且对于自由民主宪政秩序呢是有很大的这个强害。所以呢，我们想要引用政党法25条、26条，以及宪法增修条文的第5条，申请由宪法法庭来判决是否解散。就是民主党的张富塔主席，他们说，如果这些成员有犯罪行为的话，应该是去找这些行为，而不是找政党下属。是，我想这位张先生所提到的是属于行政处分的方式，但是呢，我刚刚有提到。这个长久以来呢，如果他们的政党的重要成员哈、是否有收受对岸这个敌对势力的资金然后对于台湾的中华民国存在的危害，或者是我们自由民主宪政秩序有强害之余，那是由内政部申请由宪法法庭来做解散与否的判决，而不是张先生所说的行政处分。现在我们在收集多方的证据哦。最近的一次证据就是嘉义地检署所提到这个有这个重要的成员，因为收受中国资金大约是7400万，那在台湾呢从事跟这个政党政治发展的不符的一个要件，那这类的这个证据呢慢慢在浮现当中，而不是他所说的是跟刑案判决有关的部分。那这个